今天带你们看看，海岛入伏的第6天，赶上狂风大作，不能出发去赶海。猜猜老头老太太在家给我们包的什么馅的饺子，竟让我们吃的一吃一个不放生。老子们们，咱们瞅瞅哈，从早晨到现在下了1天的雨了，瓢泼大雨。今天咱们就不出发去赶海了啊，咱们跟老头老太太在家包点饺子吧，冲啊，快！刚下播的场景，你看老爸老姐都在收拾呢。咱们出发上小菜地，俺妈掐点剩菜什么东西就行，够了吧妈？我觉得够了，1桶还不够吗？哎呀妈，这老太太老能干了。农村哈，这边是俺妈的小园，里面东西老多了，什么菜都有。这边是俺妈哈种的那个田儿，我不知道咱知不知道，就像甘蔗一样，但是它是不同的品种，就是小时候吃的那个味道老好了。在农村就这一点好，带什么都行，回家弄吧妈，直接拿回家走。咱们今天要包什么馅儿的哈？这是昨天咱们捡些小菠萝，给它烀出来之后，把那个肉要挑出来，哎，这个大刺小刺啊，这个肉挑出来。挑完了之后，咱们用这个肉跟小白菜包一个小白菜海螺肉的饺子，老鲜溜了，老姊妹们，今天就教你们怎么做起来。我们家这个面哈，一般都在这个百年的老仓库里面，你看看杂粮啊、小米啊，全放在这个仓库里面。咱们哈挖点面，回家准备包饺子。家里人口多哈，5个人，所以我们多挖几勺。平常的话，老头老太太自己在家哈，1勺都够用了。哎呀妈，小面不错呀妈，挺会买东西的呀，咱就是学。妈，我拿，这个螺我拿，我绷着。好，1、2、3，快跑！哇，大雨！哎呦，大雨！咱家今天分工明确啊，老爸当伙夫，老妈当主厨，俺姐是负责哈抠小菠萝的，楠楠哈一会儿要准备打扫卫生了。给咱看看哈这个大刺，哎呦哇，真的不错呀，现在挺粉呢。看看，一会儿哈咱们要把这个大刺洗一洗，它上面有一点泥，要洗一洗，把这个拉筋给它拽掉啊，拽掉。看看这个小的，给他们抠一个。咱昨天真是捅小刺窝了，那么一盆，不错姐，我找个。哎呀妈，这流血，老根揪了。小刺的口感和一般的螺不一样，它根揪正好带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咱看看哈，小老头厨艺不错。哎呀妈，这个小菜给你撩的板板正正的啊！老太太在这边啊剁肉，这边啊爸开始哈拿这个菜了，咱们要做这个小菠萝、小白菜，配点五花肉这个馅儿的啊，不错不错。咱们这个肉用自个家的那个猪的五花肉切一切就行。这个是过年的时候买的猪，在海岛一般哈，我们吃肉的话就是过年杀的年猪，然后能吃半年左右哈。咱就瞅瞅小老太太这个手法，哐就是多。此刻的家里老姊妹们，瓢朝天碗朝地，楠楠准备开始打肉了啊，打寿司了啊。姐，打多少了啊？哎呦我就收拾个厨房的间隙，你瞅瞅，手头快不快？8一小盆了，饺子已经盛不了了。你说它的肉出多少锅呢？直接咱们倒进去。哎呦哇，好样的，能瞅瞅。今天这个饺子能老鲜了，里面什么螺都有，大刺、小刺、花银针、辣螺，什么螺都有。老姊妹们哈，就是咱们挑完这个菠萝肉哈，需要用清水把这个壳、这个盖给脱一下啊，去洗一下，因为有些小刺它里面有沙子啊，稍微给洗一下，就像老妈这样啊。把里面这个内脏给去掉，肝给去掉，给处理一下。然后呢，这边是菠菜、五花肉啊，这边调的馅已经好了，一会儿就把这个小菠萝和在这里面，都不用切，就是一口一包一个小菠萝。哎呀妈呀妈，那老香了，就馋猫。历经半个小时，俺姐把这一盆的菠萝终于挑完了啊。这些是些小的，刚才那些叫老太太拿走了，咱瞅瞅，好样的。老姊妹们，带咱瞅一瞅外面。哎呦哇，狂风大作，能看到？你看看这个吹的，海岛最近这个天儿不知道咋的了，不是刮风就是下大暴雨啊！哎呦哇，从这面看更直观，老姊妹们，你看看这个大树刮的，
哗哗的大风。今天楠楠赶着这个下雨天，准备把家里农村的棚子给擦一擦，因为潮漉漉的哈，一擦就掉了。等到晴天一晒，家里整整亮。这个哈给它扣上，咱妈妈棚的。哎，你就看我干活这一块行不行？完事儿了啊，咱们需要抹棚子了。楠楠啊，大下雨天你这码生歪？你不知道农村那个苍蝇粑粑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满棚都是！你就瞅这下雨天潮漉漉，一码就下来了，姐，好用。你看啊，这干净，你擦的，吓得我那都是，哎呦妈呀，烦死！你听他嘟嘟念念的，咋不知道他那念的生歪？刚抹完这个棚子，俺妈开始拌料了。咱瞅瞅，咱在哪能吃到量这么足的小菠萝给咱包饺子？哎呀妈呀妈，咱家东西太实惠了。这就是这个价逮的，咱在饭店的多少钱，老姊妹们啊？南康康全是些小菠萝。你看咱家小老太太，就这个小面给你调的哈，老好了。俺妈哈就是贤妻良母，这句话哈我要说100遍，我要让所有的老姊妹们都知道，我真不是夸俺妈，话少人善良就能干活，从小哈围棍硬是干老啊就能干。咱天天说老太太那个腿劝乎就累的，知道吧？这就是楠楠为什么说哈我就是这么拼命啊，咱也得快点让老头老太太过上好日子。俺妈救的这个小鸡子哈老好了，一救一个，我就不会救这玩意儿，一救一吐了挺老长，咱也不知道怎么事儿。康康老太太救这个小面筋，你就听这小声，跟啾啾的，一救一个，哎呦哇，厉害！在俺们家哈，这个大家族里这些姑娘没有不会做饭的，上到30几岁，小到10来岁、20几岁哈，都会做饭。小时候俺们几年级老太太就叫俺们擀饼、包包的、包饺的，所以说个你看我这小饼擀的老远了啊！咱天天说大姐有福样，可不怎么，大姐烫我这么个妹妹没有福吗？大姐你学有福，你是工具人吗？哎呀，老太太没有福，老太太都不像雪花了，无论雨了。给咱俩半个小时能干完？能。哎呀，我太有意思了。大姐哈，从军，真从军，你看镜头里军的劲儿怎么这么军？给我早播点。原相机怎么早播？就那么早吧。给咱们看看哈，咱们包的这个小馅儿，上面是海螺肉、小菠菜，里面还有点五花肉，就是又鲜又香，老好逮了，老姊妹们。用咱们的话说，就是一逮一个不吱声啊。妈，你看看这小饺子，包的像不像小元宝，老姊妹们？妈，这个能显迷糊了今天。好，我能逮吧。我在收拾哈这个客厅的时候，老姊妹们，咱瞅瞅呢，老太太脚都已经包好了。你看这个地脚擦的亮不亮？锃亮！看看这天棚都反光。咱们就剩厨房没收拾了啊！一会儿我收拾厨房的时候，老太太就下饺子了。妈，这个饺子在视频里怎么显得疙瘩爆的了？大锅加水，老姊妹们，准备煮饺子啦！俺家老太太哈，这个包饺子不剩了点面吗？你看她用这个面呢，就打了几个饼，就是会过瘾的，一点不带浪费的。水开下饺了，今天咱们吃团圆饺子。煮饺子的时候哈，用灶里去和楞哈，别拿那个铲子一和楞饺就碎了啊，就像老太太这么样。这是咱三姨教我的，现学现卖。老姊妹们哈，煮这种海螺馅的饺子什么时候好呢？你们就看那个皮跟这个馅儿像两个脱离开了，就是要好了啊。咱们再煮个1分钟左右，咱们就可以盛出饺子了。哎呀妈，大饺子一个呢，亮晶晶的。平常哈，老太太的独家秘方，你们放在这个罩里上，这样就是烙出的饺子盛在盘子里，它不粘，明白吧？一个是一个，要不然那个饺子烙到盘子里哈，都自然一点儿了。饺子蒸了啊！今天楠楠要发财了，蒸了，哈哈！回过头来看哈，老太太打这个小饼，哎呦哇，外焦里嫩的，老姊妹们，那嘎嘎的，难瞅瞅，行吗？手艺嘎嘎的呀！俺们带个饭，兴师动众的。小老头从下屋拿一个大桌进来，俺家这课桌搬到前面去了。咱们家这个桌能有个几十年的历史了，从我小时候就有。因为今天咱们的大桌放到前面直播了啊，就用这个小时候的粘桌，咱们带点晚饭。
直播间这老伙计没带够呢，贡菜毛肚准备哈，今天晚上当个小菜。这小料一撒，老姊妹们那就带不，一带一个不吱声，老好了。这小芝麻一上街，绝了！在家拌凉菜的时候哈，有条件的戴个一次性手套。楠楠家今天没有条件，这一次性手套就刚才叫姐姐弄漏了哈，下大雨就不出去拿了。这个哈，咱们用手抓出来这个凉菜，跟咱们用筷拌出来还是两个味道。哎呀妈，老好歹了！晚上要卤饭了，给咱们看看咱们今天的菜系啊。主饭就是这个海螺、白菜、五花肉馅的饺子啊。咱们配着这个贡菜毛肚还有大虾，你就造吧，老姊妹们。就老太太包这个饺子，咱们蘸个这个秘制的小酱料。哎呦我鲜溜的，又鲜又香，真好吃啊！配一下这个大毛肚，我今儿能造一盘呢。就是这个小贡菜毛肚仔，老姊妹们绝了啊，老鲜溜了。咱们好久没圈死了，来，正好赶上今天下雨天，都在家，咱们圈死一下呀！圈死！ Nice.